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飓风啊，希拉里从圣地亚哥登陆，然后洛杉矶这边下雨了，迎来了下雨天呢。我们看一看。滴滴答答的雨呀、啊，秋天的雨，秋天是越下越凉啊。看看秋天的雨水啊，哗啦啦的雨。下起来了，洛杉矶下雨了。在高速上还是比较大的。